呀呀，坐，爪，我咋的了？又告状了？老爷又打呼噜了？那打呼噜我也管不了的呀。那走我去看他去，你打呼噜我也管不了的，你告状也没用啊。你说打啥呼噜，九九都睡不着觉，整他就这样，叫他打。说睡不着觉，对，扒着他，不让他打。这呼噜给你打的，九九也睡不着，我也睡不着，他最后出去都告状去了。那谁能管了啊？你说他这呼噜打的惊天动地的，整他，叫他打。一天天就知道打呼噜，一天天的，整天九九都睡不着觉。你说这几点了就起，才几点就起来了？